子向日葵苗苗长得好得很，我说今年来摘叶。哟，你要提前苗苗的半夜喽。早点摘叶嘛，日葵好吃噻。你出住老爷么？苗苗，那你要打点摘叶子嘛？摘了这个嘛，人家过路的好看噻。苗苗就应季的嘛，这个地方在襄阳。我来给你杀嘛，你又抓了。我娘给，我娘过命。你向日葵摘的嘛？来，我儿子回家好吃，多好。把它别在一个发梢，在我心上。院子住进来就看得到喽。老王啊，油茶山的什么都长得好得很，今天上把我弄点凉拌哇。你怎么当成怪呀？煮的龙骨菜不吃，要拿山都给找。春天嘛，要吃的稀奇点噻。过两天一想找都找不到喽。今天上午就吃凉拌啊。哎呀，等会儿见我单嘛。要不要？你看这个人老实的很，就是啥，哪啥哪啥的谈。那你来不是话？你别和我说了喽。今天我这还来我老弟，老大看得清了不？来我，来我，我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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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我，嫩得很，这鱼好多吃的。那你有些老得很喽。有好了，买鱼了，我都吃的，你也是吃的。你不要给我丢了还？谁想我鱼好多东西吃？这有，叫你打到人，你硬是。忘死了，整那些大盘了。累着我。而且看春天上见没有，那好简单。你这个老头子，穿的真好。今天他回家给简单安的。我今天还贴鞋。你把蛋糊找着吗？放个眼吧。心失去了远方。叫他。好，把衣裳扔出去了。起锅。兄弟，上来吧，我还叫。来了。还没有。那你的符号要得行了不？妈的，你这个！来了生抽，再来了香醋，再来了花椒面。老弟，吃饭了不？好。老爷等一口不？小子，回乡了。老王哥，你什么好活动？我自己来。哎呀，给你念头，你给我念头，我也是念头。老弟，到你老巢啊，这个人春天还是好吃。好吃。春天好吃噻。我是不就不跑。